条脷路毛臭化系俗脷赖系欢唱俗世老新夜乖乐俗世老东方欢唱。今日是中华民国105年1月27日礼拜一。今晚是我的圣母军训教之游之团开会的日子，亦是我的伟大的领袖英明的舵手阿阿喊团长24的牛一。各位圣母军的兄弟姊妹，我的响处祝阿阿喊团长先福永享受与天齐万岁万岁万万岁。祝阿阿喊团长先福永享受与天齐万岁万岁万万岁。伟大的阿阿喊团长，奴才已经为团长你召集晒成班圣母军的靓女等候团长嚟表达啦。屌你老母臭花系，老子唔中意入暴露偶嘅，是能中意拆月珠。今晚要赶返猪那轮间乡街大学，事关果树学生会耶稣教同学会入面啲靓女脆卜卜，啱老子胃口多啲。祝阿阿喊团长先福永享受与天齐，天齐万岁万岁万万岁。阿巴喊细佬，我呢个落世哥大佬神父都向树，祝细佬你玩女如轮转，出入平安。阿巴喊兄弟，话谈烧你斗蟹鼠猪奶含渣货柜，日日拜人含烧滨州。